像啊，那马来西亚的都有来，美国也有，那个坚持嘛，就不断造销嘛，从开始到三个不断造销。他说他们没得带回去，拿给他们的人看。从来没见过，一下整的在手机上见了，好神奇哦！主要是在这儿来，这吃到这个味道。我就是张蛋糕，我已经做这个蛋糕已经做了30多年。我当时是19岁开始做的，第一次是我们二姨拿到吃，我觉得这味道特别特别好，其他蛋糕都没有这味道，所以说我就想做这样。所以这就是我们二姨送我的，已经大几十年了，总共也好是100多年。这就是松须熬制、熬盘、烤盘、熬干子做成的嘛。是铁匠师傅做的吧，但是做起来不好卖，因为人们不相信，就是你鸡蛋做他都不相信，但他们上了哈，慢慢慢他就接受了。变化基本上没有，就是累的，你必须要做好的嘛，做得不好下次人家就不卖了。对，一天要站10多个小时，冬天烤时间长一点，夏天烤时间短一点，现在夏天烤时间短，人老呼吸吧都不停出汗了，因为他自身就30多度，那可以可带到50多度，然后就光剩我一个人一头，买蛋糕的不知我就抓了，都在外面烧。5、6点钟就起，发货嘛，发鸡蛋嘛，挑面嘛，要待到8点到9点钟才开始的，休息时间特别短，几个小时，就30分钟一次都得做。他们过来，就比如说到改成旅游，他就抖音上搜一下，哎，这有个美食，他就来。你比如说今天不做，人家跑几十公里来，就想吃你这一口。那原来人就是说寒假每天来，就觉得不咋安逸。他可以泡开水泡牛奶嘛，泡起蛋糕上一半大不散，又可以用蒸汽蒸了一下，你就把水烧开，把壶关了，就了气，叹了一口气，它就比较软。还可以微波炉加个小空气再给我打，打热的，一打热蛋糕就软得很。然后这个你不能打了，就把拿着凉一分钟之后，直接它表皮就脆了，都是好吃。特别这几年人越来越多，感觉到自己做东西很受人们欢迎，当然高兴了。以前其实做名字叫炒这个，炒这个呢，我觉得只要真的打个炒这个，人家就会普遍。啊，我也把取个名字张亮，这种感觉就这么过了。因为我做几十年了。以前是专门上代言的，包括盖子，好多代言店都得帮我卖的吧，就到处转嘛，卖完就坏了嘛。我都15年没送过货，就开始人家就自己就把这来了，早就没人做了。我基本上就最后来陪学徒了，就剩我一个人，只有我一个人。去年就申请通过了，从此是非遗的吧？那咋算？人家觉得那非遗就是受报复嘛。而且又传着其他人嘛。